因为现在已经开始进入那个年底了，活动相当多了哈。当然有在问台北灯节来，哦，这个什么跨年啊，还有这个爱无限，很多这种西门町的那促销活动，有很多活动在办啊。这个不管是观光局或文化局，都一直在问我说现在怎么办。我觉得这样的新常态的精神是这样的啊，有多少证据做多少事，我们还是把 SOP 都定好了哦。当然是这样的，这两三天如果了哈，真的要出现什么不明病例，那这些活动就要下档哦。所以新常态就是说，也不要太紧张了哈，就应变跟保险哦。就是如果你现在安全，那等于活动全部要关掉，我也不赞成的哦。所以我们都假设要举办哦，啊，如果有出现新的证据需要减量，我们就减量。当然这场上会有什么损失啊什么，这个我们再用保险的机制来处理。所以还是要呼吁的哦，没有疫情的时候哦，叫大家去打疫苗还要100块大家才肯来打。我劝大家的是哦，该打没有打满2剂的还是赶快去打。打疫苗不是保护自己，更重要是保护别人。